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新唐人晚间新闻。现在是美东时间11月12号星期三晚间9点整。首先来看本期新闻的主要内容：川普万国关税收益颇丰，美国民众每人将发放$2000。中共最大网安公司上万资料外泄，攻台目标曝光。美国对抗中共的一带一路成为非洲最大的外国投资者。圣诞节来临，英国伦敦灯火璀璨，天使展翅。您正在收看的是新唐人晚间新闻，在美国纽约总部为您播报。首先来看最新消息，美国众议院刚刚通过了参议院修正后的临时拨款法案，总共有222票赞成，209票反对。川普总统呢已经安排在今晚的9点45分举行法案的签署仪式，将正式的结束这场创纪录的已经持续了43天的联邦政府停摆。另外呢，在今天下午，白宫发言人莱维特表示，白宫正在研究相关的法律途径，来兑现川普总统承诺的动用关税的收入，向美国民众每人发放$2000的关税红利。下面来看白宫记者张亮的报道。周三，白宫发言人莱维特表示，美国政府正考虑使用来自关税收入的资金，向美国民众发放$2000的现金补助。川普在本周一警告称，若最高法院裁定他动用紧急权力法实施全面关税的行为违宪，美国将面临经济和国家安全的双重危机。We are currently exploring all legal options to get that done. I don't have a timeline for you or any further details, but I can confirm for you that the president made it clear he wants to make it happen. 白宫表示，川普预计在周三晚间签署法案，正式结束政府关门。The clean CR being voted on today in the House of Representatives that will lead to the reopening of the federal government is what President Trump and Republicans have supported from day one. Our troops, air traffic controllers, and federal employees will be back to receiving their regular paychecks. Families in need will get back to receiving their food purchasing assistance, and the people's government will soon be back open for business. I just want to say that we're very optimistic about the vote tally tonight. We think this is going to happen, and we're sorry that it took this long. So Republicans are going to deliver for the people. We're ready to get back to our legislative agenda. We have a very aggressive calendar for the remainder of this year. There'll be some long days and nights here, some long working weeks. But we will get this thing back on track. 此外，莱维特还宣布，川普总统将于周四与第一夫人在白宫东厅共同出席行政命令签署仪式，内容是扩大寄养青年在教育、就业和住房等方面的资源和机会。这项举措属于第一夫人倡导的培养美国最好的下一代的专案计划的一部分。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张亮、易鑫，美国白宫报道。谢谢张亮。周三，美国联邦调查局局长卡什·帕特尔表示，在美中领导人会晤之后，中共做出了全面的承诺，停止生产用于制造芬太尼的化学品前体。周三，美国联邦调查局局长卡什·帕特尔在白宫宣布，中共已经同意一项计划，停止芬太尼前体的生产，并控制参与芬太尼生产的7家化学子公司。帕特尔介绍说，该协议是他访问北京与中共公安部官员会晤时达成的。What does that mean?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has fully designated and listed all 13 precursors utilized to make fentanyl. Furthermore, they have agreed to control 7 chemical subsidiaries that are also utilized to produce this lethal drug. 与此同时，美国军方在拉丁美洲地区打击毒品的行动也同步升级。周二，美国五角大楼宣布，全球军用最大航母福特号打击群已抵达拉丁美洲地区，目的是强化美国在西半球对毒品走私及跨国犯罪的打击能力，确保美国的本土安全。此外，美国针对涉毒船只的军事行动也在海域持续。11月6号，美国在加勒比海袭击了一艘涉嫌贩毒的船只，击毙3人。美国战争部长赫格塞斯在社交媒体上发帖表示，所有威胁我们国土的贩毒恐怖分子，如果你们想活命，就停止贩毒；如果你们继续贩卖致命毒品，我们将消灭你们。在打击毒品供应链上，美方也有重大进展。
国际毒品走私嫌犯张志东涉嫌与墨西哥2大贩毒集团西纳罗瓦集团与哈里斯科新世代密切合作，从墨西哥走私超过1000公斤可卡因与2000公斤芬太尼至美国。2025年7月，他在墨西哥居家监禁期间趁机逃逸，最终在古巴落网，并在11月24号被引渡回墨西哥，随后将被解押至美国接受司法审判。新唐人电视台实习记者应翔综合报道。11月初，中国一家网络安全公司发生了重大的资料外泄事件，上万份内部文件被曝光，揭秘了中共骇客针对全球超过80个国家进行网络攻击和监控。下面来看记者于良的报道。日前，一家与中共关系密切的网络公司外泄了多达12000份文件，揭露出中共对全球实施网络战的关键信息，包括所使用的骇客工具、入侵全球目标的列表，以及入侵80多个目标后所盗取的资料文件等。外泄的资料包括95GB 的印度出入境记录，目的是监控人口和国家安全；韩国电信业3TB 的通话记录，目的是搜集国家通讯和情报；以及台湾459GB 的道路和基础建设资料，目的是作战路线分析。这一次披露的，它只是冰山一角。上个世纪90年代，国际互联网兴起，那么中共就把它当成一个获取情报的一个重大的战略方向。那么集中全国之力来窃取各种情报，不管是商业的、经济的、军事、政治，甚至也包括一个国家的基本国情国力的目标公司、目标机构他们的日常的行为的这样一些数据，一旦被中共搜集去，它使用大数据的分析，都可以得到很多非常有用的情报。值得注意的是，根据美国战政部的资料，知道创宇早在2020年10月5日就已被列入美国实体制裁名单，显示其与中共的关联。中共它多年以来一直都是以政府行为在对很多目标国家在发起一场抽线战，这是一种亚战争的状态，它就是赤裸裸的、明明白白的入侵了其他很多国家的网络空间的主权。像欧盟像一些国家就开始对中共进行反制，所以这个战线打的是非常的艰难，也是打得很艰险。泄露的文件还详细介绍了中共使用的木马库，针对 Windows、苹果和安卓系统等建立持久存储权限，可以从中国的聊天应用程式和 Telegram 提取大量的讯息记录，以便对个人和情报机构进行长期监视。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于良、唐城纽约采访报道。近年来，美国低收入者的食品券福利被盗刷的案件升高，在全美范围内，粮食券被盗窃的金额累计超过了2.2亿美元。周二，纽约市议员举行了应对研讨会。来看本台记者陈曦的报道。纽约粮食券盗刷问题日益严重，不少低收入和老年居民的福利金在入账后短时间内就被刷光了。纽约华人社区同样受害严重，市议员黄敏仪对此表示关注。周二上午，在法拉盛的老年中心举办防盗研讨会。We have a presentation that's being set up for you guys right now. I really hope you guys pay some serious attention. Hopefully learn a little something to keep yourself safe. We have seen thousands of cases over the years of SNAP skimming. We know that it's very prevalent, especially for older adults in New York. 粮食券盗用大概是2-3年。之前开始的，刚刚发生的时候，我们都很惊讶。一个会员进来说，我的粮食券的卡都不见了。然后呢，我们就去看怎么回事，为什么会这样。然后后来开始又来一个。除了盗走实体卡，犯罪分子通常将各种盗卡装置安装在刷卡设备和 ATM 取款机上，达到克隆卡的目的，再透过针孔摄像头或指压反应等窃取用户密码，做到任意操作支出。The criminals put the device on top, and it's really difficult to tell. And you type in your PIN number, and all of a sudden the criminal has the PIN number for your device. Jessie 在研讨会上告诉大家，尽量避免使用任何与粮食券或银行卡有物理接触的支付设备。而目前最有效的防盗办法就是冻结粮食券，只在自己需要支付时暂时开启。We are working very closely with all federal, state, and local law enforcement, and we are working with local council members from different boroughs to also tackle this and to give this fraud seminar so that the community can be prepared.
Self-Help 对外事务总监表示，安全系数更高的晶片卡已经在申请中。We're encouraging, just like many advocates and other nonprofit providers around the state, encouraging reform in having a more secure EBT card in New York State. It would benefit all New Yorkers, older New Yorkers, but everybody who uses an EBT card and has SNAP benefits. 新唐人电视台17记者陈曦上镜纽约采访报道。下面请看本期的美国聚焦。周三，美国总统川普表示，他认为自己有责任对英国广播公司提起诉讼，索赔金额达到10亿美元。Are you going ahead and suing the BBC? Well, I guess I have to. You know, why not? Because they defrauded the public. And they've admitted it. You are saying to our viewers that you will go forward and file a defamation lawsuit against the BBC. Well, I think I have an obligation to do it because you can't allow people to do that. 周三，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表示，政府将宣布对多项日常消费品进行实质性的关税减免，其中包括咖啡和香蕉等。You're going to see some substantial announcements over the next couple of days in terms of things we don't grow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Coffee being one of them, bananas, other fruits, things like that. So that will bring the prices down very quickly. 周三，美国众院少数党领袖杰弗里斯表示，民主党议员将提出立法延长平价医疗法案的税收抵免，防止美国民众承受更高的保费和医疗自费支出。Today, House Democrats will introduce legislation to extend the Affordable Care Act tax credits for 3 years, to make sure that tens of millions of Americans don't experience dramatically increased premiums, co-pays, and deductibles. And House Democrats will fight to extend the Affordable Care Act tax credits. This fight is not over. We're just getting started. 周三，为纪念华语歌坛传奇邓丽君逝世30周年，跨越音乐协会与新亚室内乐协会宣布，将在10月22日周六在纽约曼哈顿考夫曼中心莫肯音乐厅联合举办邓丽君逝世30周年纪念慈善音乐会。届时，乐团将重新诠释邓丽君的经典金曲，向这位永恒的巨星致敬。我们现在呢的票务已经有70%左右已经全部售购，到它音乐厅的设计是非常好，不论你坐哪个角落都可以听到非常完美优美的音乐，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借这个机会呢赶快从速买票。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上镜印翔，纽约采访报道。广告休息过后带你关注。美国对抗中共“一带一路”，成为非洲最大的外国投资者。欢迎回来。在非洲拥有高科技产业所需要的稀有金属与矿物资源，也让这里成为了美中竞争的前线。中共是长期通过“一带一路”倡议渗透非洲，而最新的数据显示呢，美国已经悄然超越了中共，成为了非洲最大的外国直接投资者。中共长期在全球矿产和金属市场布局，通过“一带一路”在非洲投资高达1550亿美元，以此扩大经济与政治影响力。中共还在全球供应链加工环节建立主导地位，并以出口限制作为外交筹码。不过，根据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中非研究倡议组织的最新数据，2023年，美国在非洲的投资额是78亿美元，而中国是40亿美元。这是20多年来美国首次超越中国，成为非洲最大的投资者。美国对非洲的投资由美国国际发展金融公司 DFC 主导，这家公司成立于川普总统的第1个任期，使命是遏制中共在战略地区的影响力。DFC 这个组织，它摆明了就是要针对“一带一路”来做，它是做贷款、做融资，它也投电厂、基础建设啦。它投资的东西跟投资的标的国家很像“一带一路”的计划在非洲所做的事情。丁宏斌说，美国希望通过 DFC 在印太与非洲地区加强经济合作，同时推动美企在海外基础建设项目中发挥更大的作用。美国它用全国之力，在全世界尽可能的维系商业竞争的公平性，跟维系全球经济的活络。因为在一个尽量没有壁垒，然后资金人员可以自由流动的全球经济，对美国是有利的。
美国经济学者黄大卫认为，非洲正成为美中新冷战的经济前线。美国对非洲投资并非临时举措，它是战略重回全球南方的长期工程。它不但要为了塑造重新对抗企图改变世界规矩的其他势力，更是要重新塑造一个全球化的法治、透明、以市场经济为核心的世界观跟经济秩序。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李苑、秋月采访报道。好，下面请看本期的中国1分钟。曾号称全球最大最圆建筑的中国广州地标广州圆大厦，打8折以人民币13.6亿元在网上拍卖。如今已经半个月过去了，仍无人报名竞拍。该大厦曾因外形酷似古铜钱等俗气设计，被中国网友称为“铜钱大厦”，并嘲讽是最丑建筑。北京天安门广场长期被视为中共政治与权力象征的核心地带。据知情人士透露，这里的警力除制服岗外，还包括便衣与特勤小组，部分伪装成游客、摄影者或清洁工，超过1000人，在人群中分散巡控。知情者说，广场上的清洁工都带着任务，发现游客异常要立即上报。云南野孩子事件受到舆论广泛关注。11月11日，中共官媒突然发通报式调查文章，否认事件涉及虐待和贩卖儿童，并播出一儿童跟亲属温情互动的画面，被指造假，并非涉事的野孩子，引发全网质疑跟愤怒。中共当局近来经常用电视播放 AI 电子烟火替代现场烟火，被指与财政紧张有关。日前，广州全运会开幕式又播电子烟火，党媒大肆宣传，但不提是虚拟画面。许多当地民众本来满怀期待的想看现场秀，结果是电视上红红火火，现场一片静悄悄，纷纷抱怨受骗。西唐人亚的电视整理报道。广告休息过后，带您关注。加拿大在推新制裁，锁定俄国的无人机与能源领域。欢迎回来。周三，加拿大对俄罗斯再出重拳。在7国集团外长会议期间，加拿大宣布将针对俄罗斯实施新一轮的制裁。来看详情。Canada will continue to stand shoulder to shoulder with Ukraine in the short, medium, and long term. The sovereignty of Ukraine, its territorial integrity is one of our top priorities internationally. 加拿大新一轮制裁与美国、英国及欧盟的行动同步，在11月6日生效，涉及13名个人与11家企业。制裁将冻结他们在加拿大境内的资产，并禁止加拿大金融机构提供任何服务。主要针对参与俄罗斯无人机研发以及对乌克兰发动网络攻击的个人与企业，同时包括100艘协助俄方规避禁令的运输船只，以及2家俄罗斯液化天然气公司。Those who enable Russia's war will face consequences under Canadian law. 最近几周，乌克兰的能源基础设施遭到俄罗斯的多次袭击。会议上，各国还讨论了利用俄罗斯冻结资产，为乌克兰未来几年的需求提供资金问题。We are grateful to Canada for its G7 leadership and consistent focus on Russia's war against Ukraine. 为期2天的会议，除7国外，还邀请了澳洲、巴西、印度、沙特、墨西哥、南韩、南非和乌克兰外长参加。会议还讨论了全球经济安全与供应链韧性、能源安全以及关键矿产等议题。新唐人电视台记者舒灿，加拿大报道。好，下面请看本期的财经快报。周三，谷歌公司起诉一家自称灯塔、外界称其为简讯钓鱼3巨头的中国犯罪集团，指控其利用人们对 EasyPass、美国邮局甚至谷歌等公司的信任，通过钓鱼短信诈骗受害者的钱财。其中，仅在美国就骗取了1270万到1.15亿张信用卡的信息。谷歌调查发现了100多个灯塔设计的虚假谷歌页面。谷歌表示，这个犯罪集团有2500名成员，分布在不同地区，在120多个国家作案。
周三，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和财政部司库比奇到费城造币厂见证最后一批用于流通的1美分硬币的生产。美国1793年开始使用1美分硬币，现在生产成本高达3.69美分，现实用途却越来越小。2月，川普总统下令停止铸造1美分硬币。财政部报告，停止生产1美分将为政府每年节约5600万美元。2024财年，美国造币厂共生产了32亿枚1美分硬币。未来，造币厂将继续生产收藏版1美分硬币。广告休息过后，带你关注圣诞来临，英国伦敦灯火璀璨，天使展翅。随着圣诞节的脚步临近，伦敦西区主要的购物街区率先亮起了璀璨的灯饰，宣告假日季的正式开始。在民众的欢呼声中，超过30万颗 LED 灯泡同时闪烁，天使展翅的灯饰照亮伦敦的摄政街，让冬夜亮如白昼。这组名为“圣诞之灵”的灯饰成为了伦敦节日季到来的象征，灵感来自上世纪50年代的街头天使装饰。在圣詹姆斯市集，一棵特别的许愿树也亮相，只要清楚信用卡就能捐出5英镑，帮助慈善组织将食物送到需要的家庭。But people want to come, they want to come and experience, they want to engage with that feeling and that magical moment and actually spend in the shops and the restaurants that we have in Regent Street and St James's. 不远处的苏豪区卡纳比街则以柔和灯光营造浪漫氛围，酒吧外人潮欢聚，民众争相与可爱的泰迪熊合影。London is becoming really festive now, so yeah, it's cool, it's nice. 另一边的摄政街上，伦敦最著名的玩具店哈姆雷也揭开今年的圣诞橱窗，圣诞精灵随着音乐起舞，豆豆弹跳玩偶成为圣诞街景画面中的主角，充满了活力与童趣。Our windows are always, extremely important to us. It's, the first thing people see when they see Hamleys when they're outside and they're walking past and they see these magical Christmas windows, and it really give you that warm, magical feeling. 而在牛津街上，约翰路易斯百货公司披上了圣诞灯饰彩妆，数千颗星星璀璨梦幻，如同瀑布般点缀在街道上。这片灯海将一路点亮到明年1月初，陪伴市民与游客迎接温馨圣诞。新唐人电视台实习记者宁修综合报道。好，以上就是本期的晚间新闻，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